他一看我背了头在那个照那个下边，我看漏不漏水，然后起身了之后他就这儿，听完之后一抬头他就这儿，我笑笑。咱就说啊，一个女人独自在家叫个维修师傅，能遇上多大的糟心事儿？最近郑州的一位白女士就撞了个正着，请来修漏水的暖气阀，结果被维修师傅亲了一口，对方还冲着她笑，这操作谁看了不蒙圈啊？事情啊，得从11月12号说起。白女士家里暖气阀门漏水，赶紧联系了物业。物业呢就给她介绍了一个施工方的师傅上门。当时家里就白女士一个人，师傅说要换阀门，白女士就弯下身子对柜子底下查看漏点儿，看看哪儿漏水了。可让她万万没想到，那个维修师傅起身的瞬间，突然就冲着她的额头亲了一口，还抬头冲她笑了笑。白女士当时就觉得又害怕又恶心，下意识的往后躲，赶紧给物业打电话，还报了警，才把人稳住。等她丈夫赶回来，气得不行，找物业要说法，结果物业就一句话：这是个人行为啊，我们配合报警就行。合着收物业费的时候挺积极，出了事儿就甩锅。再看看那个维修师傅是怎么说的，更离谱了。他说呀，自己是低头看阀门，起身的时候无意间嘴碰到了业主的脸，那笑是表示自己不好意思。这话谁信呢？修个暖气还能把嘴凑到人家额头上，亲完了还笑，这哪像是道歉的样子呀？律师都说了，这要是主观故意啊，这带有明显性的暗示，就是骚扰，关键还得等警方查证。这事儿一出来呀，网友们都炸了。有人说，独居女性在家叫维修师傅上门，太没安全感，没监控，没证人，真出了事儿谁都说不清。不过也有网友说，也不能一棍子打死所有的维修师傅，但是物业必须要把好关，不能随便就找个人就上门。现在这事儿啊，警方还正在继续调查，到底是意外还是故意，咱就等着看结果。但是有一说一，上门服务的边界得守着，物业的责任也不能推。您觉得这个维修师傅的解释靠谱吗？欢迎您在评论区留言，也看看其他朋友是怎么说的。